即只嘛是甲脚会当夹落脚坐。伊个后座空间其实真大，而且佫足宽。无，我感觉即只真后座蛮佳。嗯，然后我们这个往前推就是阿达，那他就会跑出这个360度环境。嗯，就这样子。336。看道路嘛无够。嘿，这只是 BMW 唯一一台六角形，嘿，六角形的方向盘。对啊，无够。然后坡道就是低。嗯。哦，人家的树啊，总共进天空十米啊。自己还没开花，兰花种很多哦。对，我们那边都有种。对啊，超多的天空石，说不好玩，跟七年前的一样。嗯、我就讲卖用看伊海面够不够美。然后比较特别是这场有这种虚拟大雾世界。大。虚拟对，你看它这里有侦测到摩托车，啊，对，啊那个，什么个港铁？哇，这多哦！开到尾尾的时阵，你都得讲没有的。这好多呢，这。就跟现在手机一样，键的这个我们按下去，它就会进入这种驾驶辅助系统、嗯。那你就可以去设定说，我们这台车主被动安全，那种什么车侧防撞啊、前车防撞警示这些，都可以去做设定。然后包含一些自动跟车的部分这边，嗯，对，其实它都有快捷键。然后包含说上面这里，你看只要有看到这种三条线的，它就可以去设定车内的气氛灯。哦，你脑气氛灯，现在都有气氛灯，现在都会有气氛灯，绿色，它以及这里面的架，啊，有啦，看到，红色，你看外侧哦，有看到，是外靠吗？这边啊，这样，对啊，这样的气氛灯呢？这个如果在外面遇到事情，你们有什么那个，就是，嗯，可以补救的措施吗？哦，我们有那个脱掉。免费脱掉，三年内都是免费脱掉。啊，其实如果有在刷信用卡，有在用信用卡，还是有保持一次车险都有那种脱掉车的保险。啊，那个，喂？哎、欸，有啊、欸，你给他叫国航。老板，你打给峰哥，我等等在这边这一段，我会踩比较重的油门，它会有一个音效。嗯、对啊，等一下你们稍微就是，油門嗯，我会打它起，起来嘛。打灯油的，你哎、欸，对对对对对。可是我国，可是油车呢？哎、欸，会贴背。还是头磕的磕好。好，了解。还有什么注意？稍微会贴背一点。有你从那个弄的遐尴尬，微微相似。这种声，我其实倒一台不是嘛有，哎，这有人，有人，哎呦乖。保时捷它也有啊，对。然后宾士我不确定有没有啊，特斯拉。宾士不？哎，特斯拉嘛不？哎，特斯拉嘛不？啊，我们边聊这个音效，它是就是，我记得是从跟那个。迪士尼那个动画大师的音效团队是同一个团队、欸，所以他们去下去调音的。哦，那其实，在你油电门踩比较深的时候，它那个音效就会跑出来。嗯，现在冇真机噶。对，如果你轻轻踩，其实听不太到；如果你稍微踩深一点，它就会有这种，有一个音效出来。嗯，因为现在敢。保时捷那个无啥讲，保时捷它是比较仿油车的感觉，对、嗯、对。那我们这是做比较科幻感的，哎呀，有啦，有种感觉啊。奥迪那声个嘛无种声，哎、欸，奥迪的 e-tron 也没有这个声。嗯， e-tron 嘛是真趣味的一台车，只是讲我还袂去看。
算作你骑这辆电动路，啊，伊个的，他就伊个家己吹，啊，伊即摆吹掉嘛，啊，咱个骑。选择你要哪一格，啊，他就会。对，啊，你加个显示。哦。然后那个注意是周览车啦。然后我们就稍微放个电。然后。哦，是。伊要行去行是看你的打档的咯。对，啊，咱个卖互速度上紧，咱个安尼慢慢提。所以你意思是你档啊，甲放伊个家己。对。速度真紧。伊的速度会变足紧。也像安尼，我呢是安尼，多建议一下，你马上控制吧。对啊，伊家己控制家己迄、那、种、個。所以他会去衡量路边的那个高低差呗。会。你也真刺激个呢。有时候我们都会建议客人哦，刹车稍微喊着。只讲你啊，油门要较闲呢。伊嘛无在调我迄个吧，嘛无在调我大力吧。是路边停车，咱是用伫空档吗？还是行进档？我们用在低档。低档。哎呀，他会自己去切换档位。哦。好像这样我们停好了，他现在就是 P 档，他会直接打 P 档。哦，等于。直接拍 P 档，咱都免懵。哎，咱都免懵，咱就是即卖就是咱落车，直接落车。啊，你为虾米知影因直接买卖300贵，免落去卖200贵？啊，然后我们还可以开出去。不是开出去啊，说错了，他也帮你移到可以开出去的方向，比较解驶出停车位那个气。所以是仪表板加气的对啊。对，仪表板。啊嘛是靠你的卡架控制的档。对，那个是控制刹车，不要让它速度太快。然后也可以，如果有紧急状况，比如说我多半有冲出来，那个也会打。啊，像安尼一个调和，啊，那个是。哦，解锁，安尼出来就是咱家己开出去。你的解锁是咱是你的旁边道路，还是在卡打？咱在打油门或者造水，安尼。哦。这样就是完成它那个整个驶出停车位的程序。我想讲，可以帮你开出去。开出去应该无做啊，他只有帮你移到说你可以开出去。嗯。所以就把你当作是迄个离麦克的加火机造出来。嗯，帮你开出去。对啊，像。机甲它特别有自动倒车，我试了，比如讲，咱开入去一条巷啊，嘿，条巷啊，哦，嘿，像安尼，嗯，那安尼甲开入去，啊，比如讲可能头前是死巷啊，嘿，啊，咱要驶出来，咱就甲打啊打，然后这边走一下，哦，启动倒车辅助功能，那个气了。它会照着我们刚刚的路线，啊，我们一样也是注意四周，嗯，然后刹车稍微含着，但是应该买注意吧？嘿，伊嘛是会注意，啊、但是如果有人车冲出来哦，还是有人对阿边来，伊个会动。对啊，但是我们还是会建议客人说，你还是要自己看比较安全，因为台湾很多我们保险期限，我们赶紧走出来。嗯，系啊，迄种伊的电脑应该还没有那么敏感。对，还没有办法那么敏感，因为毕竟他有时候我们看到的时候，可能他雷达还没侦测到。嗯，对，比如说小安那一个还没侦测，对，他就会退出了。他会依照我们刚刚开进去的路径，记忆50公尺，50公尺，记50公尺。对，阿姨家有在倒数。哦，类似安尼。所以你也莫甲恁人爷爷伫家己倒退哦。对啊，比如讲我退到这个会使啊，安尼咱就是甲拍 D 档。哦，哇，手动拍 D 档，拍 D 吧。嘿，拍 D 档，咱就能前进。哦。像透过这个脚踏车安尼过，这个脚踏车安尼过啊，你直接你咱的车敢会甲你通知的，甲迄落还是袂？应该不会，因为我们现在在行驶中，他就不会特别去。无，因为透过你车搁停的时阵，啊，大一台车。因为咱头五公位嘛，嗯，爱台车用安尼骑过，我只想你啊，油门大了可能就得着啊。应该得着，系啊，应该得着啊。啊，我只想，我意思讲安尼，伊敢袂甲你通知啊？讲边后甲你，互你知影啊？应该是它会显示在荧幕，会有侦测的东西，但是你要够近，它才会发出音量。嗯，对。我看有人甲粪扫台遮等的，袂少啊。对啊。最近叫卖啊，人的素质啊，
迄毋是啥物管区、啥物国家的人的问题。嗯，这种真皮啊，金毛真皮。说这也保固保固啊？它电池是保固八年十六万，拢差不多，都差不多。嗯、啊，恁的电池是像特斯拉那是贵州的？无，我内底只只只只敢有八粒，啊，你坏抽的，抽其他哦，干部都无同款。啊，特斯拉是整个坏掉就整个都要换掉。对。因为泡沫嘛，跟恁同款啊。系啊，其实阮即卖拢是做。只讲样式不太一样，啊，面料那像贵州。面料我个无啥。我迄天听你讲那像是贵州。贵州的啊。我。是拢会全部都去了解一番。哎呀。袂歹。安尼真正袂歹，所以边仔凶器哦，伊家己会开门个。对哦，即个叫一个按钮。对啊，伊啊，家乡有啊，我家是有啊。OK 啊，阿弟宝贝乖啊。哦对，我会甲你讲一下，这调椅子在这边调整。哦安尼哦，嘿，伊即个伊也是做伫领馆。伊毋是做侧门吗？哎，这里侧门只。因为我看迄个副驾驶座的门门边顶悬有啊。这水晶真正袂歹啊！嗯，真正你袂知吧？这台车真有买位，你袂知吧？物件还有袂错，对无？真特别，真黑呢。因为我感觉伊边啊侧门，我才拄好看到迄个副驾驶座的侧门，诶，门边有做迄、那个，我感觉有滴啊水啊。哦，抬头显示器。终于有了，敢是？诶，咱古底有一只毋是老？也前驾驶，你看一下你的那个，你这个角度有看到吗？我刚想管还是爱卡点些不？会当卡管的吗？会当卡管，因为我只是看无。嗯，啊，你是想管啊？哦，够真啊！你放大帮我看。哎、欸，有呢。系啊。写朋友吗？对啊。哦，是安尼啊。啊，還有倾斜亮度，对，那个都可以调整。所以等于晚上也要再调一次，对不对？哎、欸，晚上它就自己会变暗一点。对啊，我想也无无些小根嘛，影响一次线。那、啊、这个，对，阿你老公要调整的话，哈，嗯，这边可以调整那个，这里按下去，它可以调整抬头显示器要显示的东西，哦，箭头啊，然后车况，然后这是。車況那个道路虚拟车况，嗯，对啊，包含这种面板啊，这些都可以做选择。一般拢会先看车的四周围有囡仔无，还是有宠物无，甲去行，对。阿姨买张显示的地图啊，像迪卡的车。我阿姨愈用愈像玩具。阿姨，以前嘛足简单啊，电偌济。啊，可以当塞几公里？对啊，嘿，嗯，真正无同款。哦，安尼看起来，无都无，真正足简单咯。伊个，安尼看起来，因是真正用到。一七九。嗯。但是因这只用到呢，哇，它的质感啊。嗯。还不错。这样晓得无？明仔载开这个是手销商试驾，啊，伊手销商缺点啊比较小一点。嗯嗯，我但是啊空间真大。对啊。我当放物件。啊，我一个人可以只放一个置物箱。哦。伊物件拢等伊内底。有影。啊，对开车人足正常吗？对啊。所以。你早把我困回宿舍。像今麦这样那个。既然现在它是熄火的状态，但是电车的优点就是，今麦是熄火，哎、欸，熄火状态它还是会吹冷气。那我们就是这个按下去，哦，是安尼哦，哦，你头是，哦，安尼就是变做启动，哦，啊、所以伊会哦，咱启动了，伊这个是当你知影讲，哦、欸，现在坐哪些个位置？哦，对哦，坐人对不坐人？安尼啊，还好现在十月，啊，所以安尼。哎，那个是前进档啊，比较特别是这个 B 档，它就是会回冲，你油门放开它也就不需要
刹车的感觉。对，跟那个。哎、欸。啊啊，这边设定。这个是咱。搁边。搁边一个，啊，搁边一个灯啊。哦。了解。好。试车。哎、欸、呀，扩增时间。嗯。啊，这边有什么用途？这个的话，你看地图的话，你会很清楚知道是哪一个路口要做左右转。哦。对，你也能看到嘉义五街大街。那它这边还有一个箭头，那等等到那个路口的时候，它又会有一个箭头。哦，是安尼哦。对。啊，这样就不敢用左转啊。哎、欸，它就没有办法。这样就直接铺安尼尔，铺一个。它会铺一个箭头在那边说要左转、右转。阿苗给你那个咱第二赛，第二赛呢？哎，你家会有一个这箭头哦。你要知道是哪一个路口要左右转。你若讲去较无熟的所在，你就袂使过头。因为有时咱导航会讲什么200公尺向右转，嗯嗯，啊，记得头前有三个路口啊，你也唔知倒一个。哎、啊、呀，啊，伊这个就很清楚标示说你是哪一个路口要左右转。嗯